23岁的我立志存到人生中的第一个10万。作为一名从农村到大城市这漂的打工人，没有高学历，没有背景，每天做着3份工作，每个月收入在15000左右，住着800块1个月的出租屋，该如何去做呢？今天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存钱计划。首先要固定每个月的开销，给自己留够必要的生活开支，比如房租、水电费，还有每个月的生活费等等，每个月开销2000元。第二就是省支消费，衣服、鞋子能穿就行，奢侈品从来不买。对于打工的我来说，钱就是省吃俭用才能存下来的。第三，我从来不点外卖，菜市场买10块钱的菜可以吃2天，相对于点外卖还可以节省几十块钱，还比外面的饭菜健康。第四，一定不能超前消费，我把花呗、借呗都关了，信用卡这些都没有，只在自己的能力范围内消费。因为赚钱真的很难，只有计划好才能有存款。减掉每个月所有的开销，目前算了一下，还能每个月剩下1万。最后给爸妈每人1000，再把剩下的都存起来，克制自己的消费欲望。去年1年存到了我人生中的第一个5万，今年还是依旧继续我的这漂生活，一直存到我人生中的第一个10万。我深知存钱的重要性，虽然存钱的过程很辛苦，但当我们存下钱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做什么事情都会有底气。我们一起加油努力吧。